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美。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流水线上坐跑了多少人。因为我前几天看到有一个视频哈，有个男孩子说做流水线太累了，太辛苦了，所以辞工不干了。因为他说流水线会把人逼疯，然后呢还会尿裤子，我就觉得有点夸张了。所以我就想到，我之前我没有在流水线上面做过事，但是呢我有见过。流水线就是前面一个人放产品嘛，然后下面每人一个工序，反正一上班就埋头苦干，根本就没有什么计时计件那些概念所说，只是在做就行了。确实是非常忙，非常辛苦。就是喝口水啊都要赶紧一点，特别是上个厕所的话，还得要找一个人来顶一下自己的工位，不然的话还上个厕所都没时间。如果没有人顶的话，还得憋着不能去。比如说你是刚刚新去的，可能你做的工序就是比较难一点的。说到这里，我就想到我们附近有一个老乡的儿子，他儿子20岁，他不愿意上学了，然后呢就去东空那边做那个流水线。他说每天他忙得不行啊，每天堆起来这么多，然后他爸爸就跟他说，那你管他那么多，反正大家都是集体计件的，你不用管那么多呀，你在做就行了。他说不行啊，堆起来不行，然后其他人也会说他怎么这么慢啊，所以人家中午一下班的话就休息2个小时，他中午吃了饭就去，堆很多嘛，拼命做，可以完了以后可以歇会儿，等上班了又开始。所以流水线的工作确实是很累很忙的，这肯定也是很多年轻人不愿意进工厂，更不愿意做流水线的原因吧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